全世界啊，另外还有那个老大、老二、老三啊，他们也经常出去红华，对不对？每个人都在做事，他们都跑全世界了。像那个西雷啊，那个连营啊，他也是很辛苦，他脚受伤以后，他还在一直这个没有顾着身体，一直在很辛苦的做事情，很重要。还是陶越南啊。这秋天对着雪，细细的长出红红绿色心里头，团结起来，相亲相爱，因为我们都是家人。现在还是一家人。谢谢师尊，谢谢，我们用最热情的掌声。
谢喽。